回乡啊啊！
半亩，山下半亩，山上半亩，山下半亩，咁加埋咪只得一亩。尚有破屋一间，可以卖其一半。半桶水都可以救火，好个梦！阿秀才呀，咁你快啲写啦吓！吓，我想起嚟啦！你又想起啲嘢嚟噶？小生今日在长街耳闻目睹，听说宋王公主失去一宝玉莲华，官差四出，满城风雨，真堪叹。秀才，你就唔好多管闲事，快啲入正题啦吓！Thank you.
情急迫也未脱龙追虎难至，连天风露犯破船啊！轻了杀人不用刀。在上
Thank you.
啊，你而家已经是34噶啦，三年先出一个状元，到嗰阵你眼界细，已经是37啦。父王啊！Oh,
邪主陆音洒翠灵子。Oh.
Thank you.
就算犯会飞，直直飘扬，孤魂只为重难离。我破此心，终不后悔，只会流泪。命动门事，三五三
Thank you.
Thank you.
哈，等我睇睇先，睇睇先。好事，好事呀、啊！你转咗嚟睇下。哎呀，我大，喂，我掂咗你写上我嘅名啊嘛！人哋嘅大名喺呢度。啊！似啦，似啦！好啦，嗱，我呢度咧就有100两。哇！我睇有人再叫我做发财子啊，我一定会再嚟帮衬你噶、啊。哎呀，高慈，高慈，请啊！好、哦，搞掂晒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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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自当初还算低，只恨怕这纸箱号乌龙墨，念人作风雨之词。强万。
老爷，你果然好大胆，你打烂我饭碗，我打你一餐啊！我惨！哎，行，我还，好啦，一人还啊，我当作养性养伤啊！哼，哎呀，冲，你我太难治呀！哦，唔紧要，赌场有规矩，冇钱啊就恶渣啦！先生，西风日下有花难。老先生，人哋我呢度有二两白啦，且将把大头点晒。莫非仁兄就是那个六甲十二的赵贵人不成？老先生，此事人提也罢。赵恩公，我的大恩人，区区财物又何足挂齿呢？哦，仁兄。你言归何处呀？罗汉庄，寄居庄园点？仁兄，你又何须感叹唏嘘呢？财欲失马，焉知非福啊！是你逍遥心在野，未知伴君容易。纵观难啊！仁兄，请啊！请啊！一次明啊，千罗来此宝。今日明啊，乾庄商人将玉莲华带出关外，献于金主，乃乾庄二月同前人情干爹。人参见干爹，万满意呀，为父。将你宝玉莲华交你带出关去，内有密集一封，门中要小心行事。系遵命。Thank you.
咁好，我有啊。You know what?
纵好事，一时激嬲，点止大财？招财火就转财火，且下捞钱无心，承受先儿教训。我们下温。哎，请问状元殿可有一位赵天明上官呢？小生正是赵天明。你是赵上官？我想问，今日长街之上，你阵嗰边人多少银两啊？百银二两啊！哎呀，原来真系佢啊！赵上官，赵上官又嚟！我家张老爷都蒙上官仗义疏财，解咗危难，今日我老啊送上黄金50两。请上官笑纳，笑纳。解人之困，义所应当，这金钱。上官，这金你若不收，老奴便长跪不起啊！这金啊，阿赵相公，你收，你收。阿赵相公，时候唔早啦，就此告辞啊！你送哪只？多多少少，一路在先。
仔徒弟啊。我曾受过几剑啊？一共几多？只得四十八
嘅。你忘记咗啲店字，负你店主人嗰字量。系老土，系同糊涂。爹，娘亲系我糊涂啦。娘亲啊，点解你喊啊？少女，少女。天明，你系哪
提防万一变了，暂且歇息吧。彩儿啊，你爹你讲有贼，云娘眉开眼笑；我讲有贼，云娘我心机动了。啊正醉而灯下，仲话声啊！Thank you.
打红绣彩招也不知小型数下死口不招啊！小型不招，大型思考，大型准备多事。打工报告，耶！事体如何？哦，按照干爹嘅吩咐，小爷归下。我系那茶子，小口不招啊。哦，那茶子叫何名字呢？佢叫赵天明啊。赵天下，莫非系新娘落解嗰个赵天明不识啊？正是那赌运状元。哎呀，马山落盘，一手上斩，杀废师娘，废师娘。哎，这就是恩反赵天明。哦，请
服。哎呀，原来真乃赵贵人马之所。三哥状元是攻克火龙之铁锁龙王啊！战魔化了天之换山，此罪你可担当得上？下官之罪，下官之罪。赵贵人，大家我等你好心，我赵贵人。人来，圣旨啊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赵天理生而乐简，原以被贬为民。假谁是为公才，含情保本恳切臣子，朕准所奏，赐还赵天明沙母官袍，福其状元名位。圣旨到话，三姑谢恩，万万岁。喂，我赵贵人除去枷锁，更衣时候状元郎啊！更衣时候，莫非我错？无论人多，骂多我，何其衰！轻判公平度，佢将仔叫马可，又加封我出头地当起我。Oh,
你请坐。坐。赵贵人，方才下官冒毒。下官，知罪，知罪。经送回赵某，心不记冤仇事，心不记冤。贵人讲得好啊，好也谢公打公公保管遮恨。贵人言重要，言重要啊！赵贵人。请恕下官出言冒犯，今日边度有恩于我？你哪位恩人？佢官不伦，禄不伦，但要贵人手上嘅一封信啊！一封信，一封信，信，哦，送不出去呀、只怪我送不你请教，只听他管家说道，他姓张呀，姓张，哈哈，姓张查家问责，送张无辜。小子不识，赵贵人，遵纪未送出，那书信又在何方呢？边度？信啊，我借字都未拆，写上。赵天荣，查家劝你，莫与查家威对抗。今夜不将物质交还，我不是你死便是我亡啊！大公公，此事又从何说起呢？全家花，全家花，来呀！
山，知己者怪之我怎样啊？啊，上不上，肩膀的，家公济私，假名假义假传，四字经上人皆有之，我负我。Thank you.
是飘飘漫天动，终于到五环，起光彩呀！Oh,
人世事，何堪多？
众妻事。Thank you.